你如果想要认清你的伴侣有没有对你撒谎，你可以试一下心理学里投射的方法。前段时间呢，我们有一个来访者是一个男的，他上来就跟我倒苦水，说他跟外面的女人清清白白就聊了聊天，但是他老婆总是不依不饶，甚至看到他回消息都会凑上来，他就会感觉自己不被老婆信任，所以他觉得自己特别的压抑，特别累。注意哦，他在描述他和女同事的关系的时候用的词是清清白白就聊了个天儿。我是怎么回复他的呢？我说，我相信你说的，你们之间的关系是彼此滋养的，你们聊天的时候啊，你很开心，你们可以感受到纯粹的友爱。结果不等我说完，他就打断我说，小鹏老师，你怎么能这么说呢？我觉得你是在玷污我们纯洁的关系，我跟他真的就是清清白白的。你听出问题了吗？我描述他们的关系用的词都是滋养、开心、友爱，这就是我们普通朋友之间彼此真的会给到对方的感觉。我没有说撩骚、勾引什么的哦，可他却觉得我在玷污他们的关系。那这个被污化的感觉是怎么来的呢？其实就是他自己潜意识里的觉得，他自己跟同事的关系是不纯洁的，他们就是在聊暧昧，就是在聊骚，他们这种聊天方式是不对的。他自己内化了这个认知，并且他把这个认知投射给了任何评价这段关系的人，所以内心坦荡的人，他的反应会让你觉得很安心，而自己内心不够坦荡的人，他的反应啊，会有一点暴跳如雷。